我是刚刚那个时候长的111年呢、哦，11月9号，松安奈龙站到6点46分，走法就是4:04:40，八十九号都很好一里的，不用嘛这样。好，天要2021加天要2022，不用嘛这样了，在松安奈市场，就在那地方。他们往上走，我在川藏停靠了，从2021变成2022，不用马自扬了。香山双山站停靠，来自来电。谢谢各位，再见了，拜拜。我赶紧去搭那个公车的。